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每天分享辅食的布丁妈。之前怀小布丁的时候，感冒咳嗽一直不见好。后来有个朋友跟我说，吃蒸橙子可以缓解。最近小布丁也有一点感冒咳嗽，准备也给他安排一个。首先准备一个橙子，清洗干净，在1/3处切开，用勺子将里面的果肉取出后备用。我特地上网查了一下，橙子皮蒸煮后，里面的营养物质释放出来，能够很好的发挥止咳化痰的效果，是热咳非常好的食疗，还能消食和胃。将碗中打入1枚鸡蛋，用筷子搅散开，加入30毫升的牛奶或者配方奶，用筷子再次搅拌均匀，过滤到橙子里面。这里将蛋液过滤一下，蒸出来的蛋羹才会更加的细嫩。大家要注意的是，蛋液不能装得太满，不然容易溢出来。过滤好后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用牙签扎出几个小孔，冷水放入锅中，中大火蒸15分钟左右就可以出锅啦。伴随着奶香味和橙子的香味，每一口下去都超满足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可以先点赞、收藏、关注这条视频，需要的时候再翻出来看一下。我是每天分享辅食的布丁妈。